3更半夜，牙医诊所落地窗左半边突然碎裂，没多久右半边也瞬间破了一个大洞。仔细看，附近没人走动，玻璃窗却突然破裂，看似受台风影响，但目击民众却不这么认为。早上看到他们那个玻璃被砸破，这样看起来就是人为，他感觉就是人家拿东西往里面砸，就直接砸2个洞。会怀疑人为不是没有道理，因为11天前，同样在凌晨时刻，疑似可疑车辆停在诊所，2名男子一前一后在门口鬼鬼祟祟，泼漆后快速离开现场。不清楚，因为来的时候已经有整理过了。事发地点就在台北市信义路6段，诊所内的人员低调，不愿多谈。但时间往回推，13号牙医诊所疑似传出医疗纠纷，前门遭泼漆报复；24号侧门2片落地窗又接连破裂，难道是连续犯案吗？台风天吧，台风天自然破损的，就安全玻璃它就裂一痕这样子。有时候它时间到的时候，它就自己会破裂。采证人员于诊所内并未发现可疑迹证，排除系人为因素造成。警方强调，应该是遭强风吹破，六别监视器也没发现可疑人车，更排除遭武器射击。但诊所日前才遭泼漆，嫌犯都还没到案，现在落地窗又突然破裂，也让附近居民议论纷纷。记者张妹子、黄天耀采访报道。